我和于淼淼同时落水，风金则第一时间去救于淼淼，他甚至惊慌道：忘记看我一眼。我昏迷3天，脑海中多了一本未完结的小说。原来风金则是深情男儿，我是他的救赎，是陪他走出低谷的工具人。不过昏迷醒来后，我具有了摆脱剧情控制的能力，风金则从我的记忆里慢慢变淡，他不再轻易操控我的情绪。我开始远离这个深情男儿，一睁开眼，我看到的是守在病床边的风金泽，他趴在床边，用手撑着下巴，在闭目养神。一眼扫过去，他皮肤微暗，黑眼圈明显，下巴上环冒出清茶，看起来很憔悴的样子。以往看到他这个样子，我第一反应是心疼，可是现在一点感觉都没有。可能是躺的时间久了，我感觉浑身酸疼，忍不住动了下。风金则立马睁开眼，惊喜地看着我：夕颜，你终于醒了。他嗓音暗哑，这几天我快吓死了。几天？我皱眉，我昏迷多久了？3天。你昏迷了整整3天，你再不醒来，我就要飞去国外请专家了。还好，他激动地抓住我的手，我从来没有这么心慌过。是吗？于淼淼结婚时也没这么心慌过，她掉进水里时也没这么心慌过。我的语气轻飘飘，只是单纯好奇，绝对没有讽刺的意味。风金则眼神闪烁一下，随即笑了起来，乐然中带着自信。夕颜，你是在吃醋？他伸手揉了揉我的脑袋，语气中带着安抚意味。淼淼和我一起长大，我是喜欢过他，但随住他结婚，我对他的感情早已放下。现在我只当她是妹妹，从小照顾她习惯了，所以看到她落水，我才下意识急着去救她。我语气平静，语言可以骗人，但眼神不会，身体不会。当时你朝他游过去时的心慌，我看得一清二楚。危急关头，你的眼里只有他，而我，你的正牌女朋友，当时也落水了，且不会游泳。你从我旁边游过，甚至看都没看我一眼，我错了。风清则认错倒是很爽快，从小到大我在淼淼身边都是保护者的身份，以至于一见他有危险，我就会本能的想去救他。他握住我的手，眼神诚恳，我知道这样做不对，给我点时间，以后我一定会改掉。你是我的女朋友，任何时候我都该把你放在第一位。对不起，夕颜，我让你失望了。这样的解释，乍一听好像挺有道理，他的道歉和保证听起来也很真诚。我想，如果是以前，我肯定轻而易举就原谅他了吧。我就是这样，对他毫无原则和底线，只要他愿意跟我在一起，我就能毫无保留地为他付出，无怨无悔。想到以前的自己，我皱了皱眉，我居然是个恋爱脑。你确实做错了，我也不想原谅你，我们分手吧。风清则蓦地看向我，瞳孔放大，他刚拿到手里的水杯啪的落地，摔个粉碎。而风清则的惊讶只维持了片刻，他很快回过神来，望着我，眼里带着丝不快。我理解你心里不痛快，但不要拿分手开玩笑。他表情冷下来，夕颜，这件事不能拿来玩。我表情从容，依旧不紧不慢道，我从不拿分手开玩笑，你知道的，这是我第一次跟你提分手，我是认真的。我们两人对视半晌，风清则败下阵来，他俯身凑过来，笑容温柔，真生气了？怎样才能让你消气？于淼淼，我不会游泳，他怎么样？我突然转移话题。风清则愣了下，有些尴尬道，他没事，被救得及时，只是呛了几口水，受了点惊吓，在家里休息。那就好。我点点头，平静道，你知道吗？我从来没有离死亡那样近过。每入水中时，巨大的绝望席卷全身，那种窒息感让我前所未有的恐惧。在意识消散前的最后一秒，我以为自己死定了。风清则可能是真的愧疚，眼里是浓郁的自责，手也在微微颤抖。对不起，夕颜，
是我的错。所以在生死一线的那一刻，我想通了，感情什么的跟死亡比起来什么都不是。在生死存亡的关键时刻，你选择了于淼淼，那你就当我死了吧。可能我理想化了，我以为的爱情是两人能生死相依，彼此信任，能放心把后背交给对方。既然你做不到，那我就不要你了。可能直到这一刻，风清泽才终于相信，我要分手不是赌气，我是真的决定离开他。他的语气前所有的恐慌，你告诉我，怎样才能消气？不待我开口，他又自顾说下去，我也跳进水里，体验一回窒息的感觉好不好？你就在岸上看着，你不让我出来，我就不出来，好不好？我叹了口气，知道为什么这次我和于淼淼会一起掉进水里吗？是他故意拉我下水的。不可能。风清泽下意识立马反驳，反应过来自己的语气不太对，又放缓了语气解释，淼淼被从小宠到大，是有些骄纵任性，但他不是没分寸的人，不可能开这样危险的玩笑。他自己也不会游泳，怎么会把自己置于险地？我轻嗤，他不会置自己于险地，因为他知道你会第一时间去救他，就像他拉我下水前说的那样，你救的人绝对是他，他会让我输得心服口服。风清则还是不信，喃喃道，不可能，淼淼怎么会做这样的事？他是有些幼稚，但这样很毒的事，不会的。他当然不相信，在他心里，于淼淼就是个有些骄纵的大小姐。他任性是因为家人的娇惯，他认为于淼淼骨子里其实是个单纯可爱的小女孩，她是没有坏心眼，永远不会做坏事。就连他当初远离破产落魄后的他，再也不联系，在他看来也是因为被他父母阻拦，不是他的本意。就连他当初不顾家人的反对，偷偷跟周年忘领正又私奔，在他看来也是因为心思太单纯，被周年忘的花言巧语蒙骗了。于淼淼在他面前还是顾及形象的，从来没把自己恶毒的一面显露出来。在我面前就不一样了，他曾经让自己的保镖抓住我，他自己亲手扇我巴掌，骂我贱人，说我缠住他的风哥哥不放，我两边脸被扇肿。风清泽上一秒还在心疼我，发狠要让罪魁祸首偿命，下一秒我道出实情，他却不相信，说我不该这样污蔑于淼淼。于淼淼人都没有出现，甚至不用为自己辩解，他都无条件站在他那边。那时的我却只是短暂伤心失望过一段时间，被风清泽哄一下，很快又原谅了他。邪门得很。从那以后，于淼淼在欺负我，我都没有跟他说过，因为说了他也不信，就像此刻一样。他还在苦口婆心跟我解释，淼淼就是个没长大的孩子，他心不坏的。我想喝粥。被打断的风清则愣住，什么？3天没有进食，我饿得很。现在我只想把他支出去，懒得看他这张脸了。等风清泽走后，我去找了医生，虽然医生建议在住院观察一段时间，但我执意立刻出院。办好出院手续，走出医院大门，大半个小时过去了，出门买粥的风清则还没回来。直到我坐上回家的出租车，才接到风清泽的电话。淼淼下楼梯时崴到脚，他给我打电话时都疼哭了，肯定很严重，我现在回去看看。夕颜，你别急，我让张阿姨给你送粥去了，半个小时应该能到。我直接挂电话，关机一气呵成，世界终于安静下来。坐在出租车后座，我闭上眼睛，终于有空开始回忆那本书的内容。昏迷的这3天，我不是毫无意识，而是来到一个黑暗的封闭房间。我的面前出现了一本书，准确地说，是一本没有写完的小说。看着看着，内心的震惊如惊涛骇浪。原来我生活的世界是一本小说，
主题还是虐恋情深，男女主角分别是于淼淼和周年旺，这两人经历了一系列分分合合，互相折磨，最后居然成功复合，圆满幸福。后面半段的内容还没有写出来，我是从小说最前面的大纲看到的。风清则是深情男二，是从小守护在女主身旁的竹马，女主有困难他永远第一时间出手相助，激起男主的嫉妒，对男女主的感情促进起到一定的魔力作用。如果说风清则还算镜头颇多的男二，那我这个追在他身后的舔狗只能算炮灰了，一个陪伴男主走出低谷，帮助他重振家业的年号，完成任务后就草草下线，妥妥的工具人。从已经出现的前半部分小说内容以及大纲来看，我也就是白希颜这个人物，整条剧情线都十分生硬。我的人设挺完美，但命运挺坎坷，出生在富贵人家的大小姐，在爸妈的宠爱下长大，要什么给什么，但却从小乖巧懂事，成绩优异，各种兴趣爱好也能兼顾，可谓才华横溢，一路顺风顺水的长大，没有任何富家小姐的骄奢挥霍等缺点，反而温柔谦和，还乖乖听从爸妈的安排去相亲。也就是在相亲的时候，他遇见了落魄后在餐厅弹钢琴的风清泽，从此一野万年，他的人生来了个180度的急转弯，仿佛从一马平川的柏油路上急转至陡峭崎岖的山路，再也无法安稳。风清泽家里破产，落魄的他被以往的圈子奚落嘲笑，就连他一直呵护的于淼淼都再也不见踪影。他身兼数职，到处打工，只为了还清家里的欠债。这样的他，除了出色的皮囊，可谓一无是处了。可白希颜就是对他一见钟情，他在餐厅和别人相亲，却一眼被弹钢琴的那个帅气男人吸引，不理会对面的相亲对象在说什么，连基本的教养都不顾了。风清泽当下的状况，家里破产，还欠着巨债，当然不是什么好对象，但白希颜就跟中了邪一样，每天守在他打工的地方，巴巴望着他。白希颜的父母当然看不上风清泽，不想让女儿跟他在一起，为了阻拦这段关系，他们甚至把疯了魔一样的女儿关在家里，不让她出门。可是没多久，这对父母在马路上出了车祸，双双离世。这下再也没人能拦得住白希颜了，她义无反顾地奔向那个男人。父母离世，他是唯一的继承人，手上有大量财富，他要出钱帮风清泽还债，帮他成立公司。可能是作者为了维护男二的形象，安排他只接受了白希颜的2000万，用来还清所有的债务。至于后来的开公司、重振家业，他坚持没有再接受白希颜的帮助。不过白希颜一直都陪在他身边，他把爸妈留给他的公司交给职业经理人打理，自己则一心围着风清泽转，照顾他的生活起居，给他当贤内助，让他可以全心全意拼事业。风清泽成功了，他用极短的时间重建家族企业，甚至超越了以前的集团规模。他和白希颜的生活好不容易顺遂了，私奔的女主回来了，于淼淼因为看到男主跟别的女人暧昧，赌气离婚。他回来后，风清泽全权承担了照顾他的责任，甚至把他接到家里住。一起出海游玩时，于淼淼和白希颜同时落水，风清泽救了女主，而白希颜，他的女朋友，却在这次意外中丧生。小说就写到这里。是的，小说里我已经死了。从大纲里也能看出，白希颜后来再也没有出场过，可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，我竟然没死。我想可能是我强烈的求生意志吧。当时被淹没时，我心里涌起强烈的不甘，我不想就这么死了。人生的走马灯在眼前闪过，我惊觉活了这么多年，居然一事无成。除了上学时好好用功读书，刚毕业，一遇到风清泽，我的人生就围着他转了。我不甘心自己的生命就这么结束了，不想就这么白来人世间一趟。
好像还有好多事都没来得及做，精彩的人生还没有开始。后来灵魂进入小黑屋里，看到那本小说，以旁观者的角度看自己的一生，我觉得满是违和感，好像是因为我这个角色不重要，作者都懒得费心思去塑造。在大纲里，男主、女主、男二都有人物小传，我没有，所以他们的人设还算始终如一，但我的人设改变得很突兀，前后有严重的割裂感。按说我那么听话、懂事、孝顺的女儿，应该很会为父母着想，会体谅他们，不会跟他们对着来。可后来遇到风金泽后，我像失去正常思考能力一样，满脑子都是他，一门心思跟他在一起，全然不顾父母的感受。作为戏份不多的炮灰，可能作者设计这个人的时候偷懒了，后期白希妍的三观和他原来的人设完全不符，这才给了我觉醒的机会。而且我能感觉到，这次逃离死亡后，我好像不受剧情控制了。面对风金泽，我再也没有以前的疯狂迷恋，我不再想无时无刻都待在他身边，反而看着他有种厌烦感。难道是因为死亡吗？去办理出院手续时，听医生说过，我昏迷时一度停止了心跳，那一刻他们都以为我死了，可是很快心跳又恢复了，他们也无法解释这样的现象，只能说是奇迹。我猜心跳停止的那几秒，让我彻底摆脱了剧情的控制，从此我自由了。车子来到了西苑别墅区，这是我和风金泽住的地方。如果可以，我想直接从医院离开，再也不回来，但我的很多私人物品以及证件都在这里放着，得回来收拾一下。打开密码锁，进入客厅，我一眼就看到坐在沙发上的于淼淼，长得怪好看的女孩，说话却恶毒。哟，没死啊。她瞧了瞧搭在沙发上的右脚，我一说脚崴了，风哥哥就立马吓你，跑回来给我上药。我说想吃甜点，他就亲自出门去给我买。掉进水里时，他救的人也是我。这些事说明了什么？你还要自欺欺人吗？你脸皮怎么这么厚呀？非要死皮赖脸缠着风哥哥，离了他你活不了是吧？略我瞟他一眼，你的风哥哥知道你这副丑恶嘴脸吗？于淼淼愣了下，又笑起来。我住进来的时候，风哥哥就按我的要求把家里的摄像头拆除了，我的恶毒是对你独家发放的，风哥哥永远不会看到我不好的这一面，在他心里，我就是单纯没心机的小可爱。说完，他还眨眨眼，露出一个甜美的笑容，那是风金泽最喜欢的模样。是哦，家里没摄像头。我点了点头，一步步走到于淼淼面前，感觉到不对劲，他声音里明显带着不安。你想干嘛？我冲他邪恶一笑，伸出手就是两耳刮子。于淼淼被打懵了，好一会儿没缓过劲儿来，等反应过来，他捂着脸，瞪着我的眼神像要吃人，一字一句咬着牙道：白希妍，你敢打我？他气到浑身发抖，我要杀了你！既然这样，我就一次打个够。我扑上去，将他紧紧按在身下。我1.66米的身高，在1.58米的于淼淼面前，有着绝对的压倒性优势。他对我毫无还手之力，只能被按着打。我已经不记得自己扇了他多少巴掌，掐了他多少下了。他从最开始的咒骂，变为惨叫、痛哭，到最后的求饶、哀泣。我打累了，终于停下来，还对住他受伤的脚踝踩了几脚，疼得他又尖叫几声，用体力上的优势去欺负比我弱的他。我没有任何心虚愧疚，因为我的这一次殴打远远比不上他曾经对我的欺负。记得有一次风金泽出差，于淼淼直接带了2个保镖进来，将我的头按在洗手间水池里。每当我要窒息时，他让我抬头呼吸几口，再继续按进水里。我被他折磨了快1个小时，直到他意兴阑珊，自己觉得没意思了，才肯放过我。这样的欺负让我没有任何伤口。等风金泽回来后，我告诉他，他却一个字不信，
还皱住眉指责我。我当时的情绪只有委屈，对他的不信任没有任何不满和怨愤。这就是剧情的力量，我执迷不悟，却毫无察觉。于淼淼趴在沙发上，重重喘着气。风哥哥马上就要回来了，你敢这么对我，他不会放过你的。我无所谓的耸耸肩，随便，不再理会他。我去房间收拾东西，衣物什么的太多，收拾起来耽误时间，我都懒得拿。我只收拾好自己的各种证件、证书等文件，以及自己买的贵重物品。准备离开时，我忽然想起一件事，从阳台拿了一根撑衣架，趴在卧室的床边，艰难从里面够出来一张银行卡。这张卡里有风金泽还我的2500万。当年我拿出2000万帮他还债，他重振家业后，直接往我的卡里打了2500万。他还说，其中的500万是还我的利息。当时我是怎么做的来着？我气愤地质问他，为什么要急着还我钱，还连本带利，就这么想跟我划清界限吗？我痛苦地认为，他这么做，就是想跟我撇清关系，不愿意跟我有过多牵扯。然后，我翻出那张他给我汇钱的卡，当着他的面，气愤地把卡扔在了地上。那张卡在地上弹了一下，落入床底。因为置气，我压根没打算用那张卡里的钱，后来甚至忘了把它从床底找出来，真是傻得可以。拎着行李箱走到大门口，门却突然从外面打开，风金则站在门口，手里还拎着一个小蛋糕。你怎么？他的话还没说完，于淼淼突然哀嚎着从沙发上蹦起来，飞奔过来扑进他怀里，动作太生猛，把风金泽手中的蛋糕都重落在地。风哥哥，你要为我报仇！于淼淼大声痛哭，声音里含着无限的委屈。淼淼，你怎么回事？风金泽惊讶地看着怀里的人，此刻的于淼淼脸颊红肿，披头散发，好不狼狈。他直起身，愤恨地指着我，是他，白希言打我。风金则疑惑地看向我，希言，你怎么出院了？我说他打我。风哥哥，他把我打成这样，你快给我报仇！于淼淼不满他居然还在关心其他事，像是应付一般。风金则问我，你打了淼淼？他说是就是吧。我撇撇嘴，反正你只相信他的话。风金则皱住眉，看向于淼淼，眼神带着指责，你不该为了冤枉他，把自己伤成这样，这不是伤敌1000自损800吗？太胡闹了。于淼淼瞳孔放大，仿佛不相信自己听到了什么。我说冤枉他，难道不是吗？风金则叹了口气，无奈道，希言刚出院，身体还虚弱，怎么可能有力气打你？而且他一向温柔善良，不会对人动手的。于淼淼都快气哭了，我真的没有冤枉他，就是他打的我。没想到啊，于淼淼也有这一天，他终于体会到我之前不被信任的感觉了，但他没我能忍，肯定快气炸了。果然，他大声吼道，风哥哥，我讨厌你，然后头也不回地跑出门了。风金则望着他的背影，揉了揉眉心，没有追上去。你这是？他扫了眼我拖着的行李箱，在医院不是说了分手吗？我要搬回自己家。说着我朝门外走，他拉住我的胳膊，语气里含着薄怒。我说了，不要拿这件事开玩笑，赌气也要有个限度。我嘲讽的笑笑，谁跟你开玩笑了？好，好。他气急的样子，走了就别再回来。我给过你台阶，是你不要，以后别后悔。我最后悔的，就是当初跟你在一起。说完我头也不回的离开。我搬回了曾经和爸妈一起住过的别墅，在别墅里来来回回走了很多遍，回忆里充满了爸妈还在时的幸福往昔，懊恼和悔恨充满我的脑子。我恨自己为什么不早点觉醒，我恨作者为什么选择我来作为这个炮灰，为了当好风金泽的工具人，能够毫无阻碍的全力帮助他，我的爸妈成了牺牲品。在作者的笔下，爸妈的死亡只是一句车祸，就轻飘飘带过去了，这很难不让我迁怒。
我想要报复，报复所有让我走到今天这一步的人，报复害得我家破人亡的作者。这个世界的中心是男女主是吧？世界都是围绕他们转的是吧？我们所有人只是促进他们感情加深的垫脚石是吧？他们最后的结局是美满复合是吧？我偏偏要破坏这个故事主线。作为女主，于淼淼刁蛮任性，仗助家世随意欺负人，上学时还有霸凌的历史。而周年作为私生子，从小被他那个小三妈洗脑，认为周家大小姐是女人，不配继承家业，周家的一切都该是他的。为了抢夺家业，他用尽各种手段，甚至找人绑架他同父异母的姐姐，让那位周家大小姐受尽折磨后心理崩溃。周家后继无人，只能求他这个私生子回来继承家业。这样三观稀碎的两个人，居然是男女主角，最后还幸福美满。他们配吗？想来写出这样小说的作者也不是什么脑子正常的人，就当是因为爸妈的死而迁怒吧。有我在，这两人别想善终。法治看男女主，就该去该去的地方，接受教育，好好做人。9. 我回忆了一下故事大纲。这个阶段，男女主离婚，女主去找男二，还住进了他家里。男主疯狂吃醋，但他目前没有获得周家家业，没法与男二抗衡。愤怒的男主想要掌权的野心空前迫切，他开始找联系黑道去绑架周家大小姐。不好，这段时间周家小姐应该快要遇险。我发动了金钱的力量，高薪聘请私家侦探和保镖，全天跟随保护周小姐。周小姐被绑架的那天，我的保镖出马，成功阻拦了这次遇险。周小姐也是聪明人，知道保镖是我的人后，她与我见面，真诚道谢。但人都有怀疑心，没有无缘无故的帮忙。面对周小姐的疑惑，我告诉她自己和风金泽以及于淼淼的感情纠葛。我说周旺年是于淼淼的前夫，对她爱得疯狂，睚眦必报。如果他日后掌权了，且知道了我和于淼淼之间有过节，一定会帮他报复我的。我不想让这个人成功。周小姐相信了我的说辞，这才真心放下戒备，并表示欠我一个人情，以后我有事向她开口，她一定竭尽全力帮忙。我们两人相谈甚欢，彼此认下了这个朋友。直面过周年旺的龌龊手段，周小姐终于不再顾及父亲和祖父的面子，开始雷厉风行地收拾这个野心勃勃的异母弟弟。她不像周年那样只会用阴暗手段，而是光明正大地搜集他的不法证据，用正当手段将此人绳之于法。短短1个月时间，周年旺这个男主角就进监狱了，因为各种罪行累加，直接被判无期。故事主线彻底玩完。周年旺被宣判的结果是周小姐打电话告诉我的。这天晚上，我给爸妈上了炷香，因为心情好，还喝了点红酒。我躺在床上很快入睡，接着做了个奇怪的梦。我的眼前有一个四四方方的窗口，窗口外有一个面容模糊的脑袋，身体只露出脖子和肩膀处，看着像是一个人坐在窗口外，透过窗口在朝里面看。他像是很着急的样子，一直在擦额头的汗水。怎么回事？我的小说呢？怎么找不到了？我居然还能听到他说话的声音，是个女生。我辛辛苦苦写了20万字，还没完结呢，谁给我删掉了？还我的小说。他的声音带着无助和悲愤，还有一丝丝癫狂。他狂怒地挥着胳膊一顿乱扫，噼里啪啦的声响，像是什么掉在地上。不，我的电脑。随着他这一声喊，窗口外一黑，这个人消失了。黑暗中的我睁开眼，微微一笑，我明白是怎么回事了。这个世界从此自由。这天，我跟周小姐约了共进晚餐，还商量了共同投资做生意的事。我心情挺好，回家的途中一路哼着歌。我的车后还跟住另外一辆车，里面坐着2位身形高大的保镖，是我花大价钱请来的，负责我出门在外时保护我。自从上次打了于淼淼后，我就请了保镖，
我怕他发疯报复，不敢掉以轻心。在别墅的门口，我看到蹲坐在地的风金泽。这段时间，我盯着周小姐和周年旺那边，好久没跟风金泽联系，差点忘了这个人。他一身酒气，眼眶泛红，眼神迷离，看着不大清醒的样子。夕颜，你回来了。他惊喜地望着我，摇摇晃晃站起来。在他扑过来抱我时，我及时躲开，他抱了个空，一个趔趄，差点摔倒。你还在生我的气？他委屈道。我们已经分手，请你保持分寸。说着，我示意不远处的保镖，他们走过来，隔开了风金泽。夕颜，昨天晚上为什么没有给我发信息？今天也没有来找我。他嗓音沙哑。我等了你一整天，你知不知道？发什么信息？我为什么要找你？你为什么等我？我是真心疑惑。呵，他突然笑起来，笑着笑着坐在了地上，完全失去了集团总裁的风仪。你忘了？你居然忘了？他眼神哀伤地望着我。你怎么能忘了呢？就在这时，一辆车匆匆到来，车门打开，于淼淼从车里跑出来，她直奔风金泽身旁，搀着他的胳膊，语气关切。风哥哥，你怎么跑这来了？我早跟你说过，这女人没心，她连你的生日都不记得，你为什么还放不下她？今天是风金泽的生日，我是真的忘了。我发现，自从不受剧情控制，远离风金泽这个深情男二后，跟他有关的很多事也在我脑海里慢慢淡去，脑子里关于他的记忆已经变得越来越少了。比如说，以前我对他的电话号码烂熟于心，现在却不可能想起来。再比如，我收拾现在住的这栋房子时，无意间看到几张我和他的合照，照片里我们两人穿着运动服，场景是在一棵大树下，旁边还露出帐篷一角，看着像是我们一起去露营时拍的，但我真的一点印象都没有。当时我拿着照片，皱着眉头想了半天，也没想到任何一点拍照时的记忆。后来我干脆放弃，把几张照片丢进了垃圾桶。11风金泽的生日，对以前的我来说是刻在骨子里的日期，我没有刻意去遗忘，但就是记不住了。我确实不知道今天是他的生日，但就算知道，也不会去做什么。风金泽想要冲到我面前来，但被保镖拦住了。于淼淼也在旁边使劲拽着他。你怎么能忘了我的生日呢？以前每个生日的凌晨，你都会卡点给我发祝福信息，还会精心准备生日礼物。夕颜，你那么爱我，你的感情那样浓烈，怎么可能说没就没了？说着，他的眼角落下泪珠。这是我第一次看他哭。风哥哥啊，你还有我。于淼淼深情望着他。白夕颜不珍惜你，是他没福气，以后我会永远陪伴在你身边，再也不离开你了。风金泽看着他，很认真地摇了摇头。不，你不喜欢我，你喜欢的是周年旺。说到这里，他像是想起了什么，忽然看向我，眼里放光。周年旺被抓起来了，他入狱了，哈哈，真是大快人心。他的情绪激动起来，一把推开挽着他的于淼淼，缓后退一步，像是刻意劈开关系。他扭过头来，欣喜道，我以前保护于淼淼，是把她当妹妹，怕她被周旺年那个疯子欺负。现在好了，周旺年不可能再欺负她了，她就不用我保护了。夕颜，我听你的话，以后跟他保持距离。你不喜欢他住我们家，我就让他搬出去，你别丢下我，好不好？于淼淼听了这番话，伤心欲绝道，风哥哥，你骗人，你最喜欢的人就是我，你说过会永远保护我的。以前是我识人不清，我已经改正了呀，我知道你对我的好，我会珍惜。说着他走过去想扑进风金泽的怀抱，却被他一把推开。你走开，夕颜不喜欢你靠近我。于淼淼瘦小的身体被一道猛力推开，一下子仰倒在地，他发出了一声惨叫。风金泽脸色一白，冲过去扶他。淼淼，你没事吧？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
说着他把人抱起来，头也不回地冲进了等在旁边的车子里。车子立马启动，匆匆离开。我松了口气，这两个颠颠婆终于离开了。进门的时候，我开始思索，是不是该换个地方住，在这里很容易被他们找上门。我真的是不想再见到这两个人了，只想离他们远一些，未来的生活里不要出现他们。不过经过这件事，我也确定了一个猜测，那就是风金泽对于淼淼的感情不是因为剧情的控制，他是真的在乎这个从小呵护到大的女孩。从刚才他的反应就可以看得出来。现在我们所在的这部小说已经消失了，作者无法再干预我们的生活，我们也不再受剧情安排，每个人都自由了。不被操控后，我对风金泽的感情就消散了，也做不到再为他无怨无悔的付出。可风金泽对于淼淼的感情依然存在，这样也好。以前我幻想，万一风金泽也是受剧情的影响，才成为了深情男二，他做了伤害我的事也是身不由己，我也不能全怪他。不过现在看来，他的感情是发自内心，没了作者操控，他还是一样在乎于淼淼，这样我离开他就毫无心理负担了。我还是决定搬家，我想过清静一点的生活。收拾房子的时候，我发现一张漂亮的油画，画面的中间是两个互相依靠的背影，夕阳、落霞、草原、清风，方方面面都是那样完美，可见绘画的人功底深厚。我瞟了眼落款，那个名字和印章怎么有点熟悉。我打开手机查了下，还真的是他。这是一个小有名气的现代画家，随着2年前他的离世，他的作品价值更是水涨船高，有的作品价格惊人的翻了几十倍。看着这幅画，我做了个决定，要把它拍卖了。崇高点的说法是，我不太懂画，它在我手里也是暴殄天物，还不如交给欣赏它的人，才能发挥它的价值。自私点的说法是，比起画，我更爱实实在在的钱，而且我想不起是怎么得到的这幅画，失去了跟它有关的记忆，也就是说，它可能跟风金泽有关，那就更不能留了。拍卖那天，我到了现场，当这幅画展示出来时，从旁边突然冲过来一个人，死死抓着我的胳膊。风金泽，你放开我！我想挣脱，却没他力气大。我懊恼没有带保镖进来，大意了，你居然把这幅画拿出来拍卖。他带着哭腔，白希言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你真的放下我们的感情了吗？工作人员赶过来，将我们2人分开。我气得狠狠吸了几口气，才终于平复下来。我认真的跟他讲道理，说多少遍你才明白，我们分手了。你知道这幅画有什么意义吗？这是我们2人的定情信物，是你珍藏的宝贝，每次拿出来看都要戴手套，你居然要把它卖了，白希言，你没有心。我眨了眨眼睛，你不会是想说，画面中的那2个背影是我们2人吧？他露出比哭还难看的笑容，哈哈，你居然真的忘记了。那天被一身债压得喘不过气的我，跑到湖边去散心，你跟踪我，又一次向我表白。我看着那样温柔的你，一次次失败依然执着的你，忍不住心动了。我答应你的表白，你喜极而泣。我们手牵手站在湖边看夕阳，这个画面被身后的画家看到了，他说画面太美，他拍了下来，回家后又画了出来。后来无意中碰到我们，他认出来了，就把那幅画送给了我们。2年前，那位画家去世，他的所有作品价值翻倍，有的甚至被炒出天价，但你却说，那幅画是我们的定情信物，是无价之宝，你要珍藏一辈子，再贵也不卖，是吗？我有些尴尬，这些事我都记不起来了。不过，我卖画的心却是坚定的，画里面的人居然是我跟风金泽，我连他的人都不要了，会要一幅画。拍卖时，风金泽不停加价，最后以底价10倍的价格拍下了那幅画，管他谁买下来的，
我挣到钱了就开心。离开时，风金泽居然深情款款地走到我面前，说：夕颜，我痛苦挣扎了很久，还是无法对你放手。我感受过你对我的爱有多深，所以我不相信你是真的放下我了，你只是赌气，对不对？放心，我已经跟于淼淼划清界限了，以后再也不会管她的任何事。她自信微笑起来，那幅画以后一定会挂在我们共同的家里，为此我要努力把你追回来。这番深情表白让我有些恶心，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我不耐烦甩了个白眼，正要离开，于淼淼满脸欣喜地冲过来：风哥哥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13风金则皱眉看向他，后退一步：你来干什么？离我远点，夕颜会不高兴的。风哥哥，我怀了你的孩子。于淼淼一句话把风金泽炸懵了，好一会儿他才回过神来，眼神锐利如刀。你说什么？你生日的那天晚上，我不是受伤了吗？我抱着我从白夕颜门口离开，回去后，我们不是就那个了吗？于淼淼低着头，支支吾吾，像是在害羞。这几天我一直有呕吐感，就去了医院检查，原来是有宝宝了。风哥哥，我太幸福了。于淼淼仰望着面前的男人，眼里闪着小星星，看样子是真的开心。我那天喝醉了。于淼淼委屈地憋着嘴，早上醒来时，我在你的床上呀。你喝醉了，想不起来，我不怪你，可这真的是你的孩子呀。风金则没看他，眼神放空，像是还在思索什么。我已经懒得看八卦了，招手让等在一边的保镖过来，带着我离开了。其实我知道，这个孩子不是风金泽的，而是周年旺的。原小说大纲里，于淼淼就是这个时候怀了周年旺的孩子。作者对男女主还挺有贞洁要求的，他们两人虽然疯癫，但都是彼此的唯一。在原小说里，于淼淼虽然搬进了风金泽家里，但从来没跟他发生过关系，为男主守身如玉。他跟男主从来没有真正断过联系，虽然离婚，但还是纠缠在一起。他动不动就被男主堵住，在他的强迫下，半推半就的被他这样那样，哭着求饶什么的。反正他对男主始终身心如一。男主入狱也才1个月，也就是说，他的孩子应该是1个月前怀的。不过风金泽的生日也差不多快过去1个月了，如果于淼淼一口咬定孩子就是他的，一时也不好分辨真假。不过这些都不关我的事。等过2天搬家的事办妥后，我就准备出门旅行了。我想去看一次极光，这是我很早就有的愿望，却一直没去。出发那天，我到达机场，准备过安检，却被冲过来的风金泽拉住了。你要去哪里？他语气慌乱。你跟踪我？我反问。夕颜，我每天都想你，疯狂的想念你，我想看到你。是的，这段时间我每天都偷偷跟在你身后，但我什么都没做，我不敢打扰你，只是想看看你。你放开我，不然我报警了。我语气严肃。风金则只能松开我，声音里带着祈求。能告诉我你要去哪里吗？去看极光。风金则表情苦涩。你要一个人去？我很想去看一次极光。风金则跟我约定，等我们结婚后，蜜月的时候就去看。我微微一笑，等你太累了，我发现自己一个人也能去。一次旅游一大圈回来，已经是1个多月后了。刚一回来，我就看到关于于淼淼的新闻，她跳楼了，没死成，但伤到腿，以后只能瘸着走路，孩子也没了。风金则得知我回来后，立马给我打电话，他洋洋自得的话语里带住邀功的意味，我却听得汗毛直立。从风金泽的讲述里，我了解了事情的经过。原来他一早就知道孩子不是他的，用他的话说，虽然喝醉了，但做没做过什么我一清二楚。他说他压根没碰过于淼淼，这个女人却想让他当冤大头，想让他给周忘年养儿子。
风金泽说的时候咬牙切齿，早已不复当初对于淼淼的疼爱。夕颜，我看错她了，你说的对，她根本不是什么单纯可爱的女孩，她就是个恶毒的女人。风金泽说，他当初听我说是于淼淼故意拉我下水，他本来是不信的，后来又有些怀疑，他去查了之前我们落水那艘船上的摄像头，摄像头还真的拍到我们落水前的对话，于淼淼对我的威胁能听得一清二楚。风金泽震惊，原来他以为的单纯妹妹，竟然还有这样他没见过的面孔，亏我还对他那样好，他竟然破坏我们的关系，故意欺负你，害得你再也不理我了。风金泽说，他开始报复于淼淼，他抢了他们家一个大单子，让他爸爸资金紧缺，在他的鼓动下，于是的好几家同行业公司开始一拥而上，瓜分市场，不留余地，于是陷入巨大的经济困难，摇摇欲坠。于淼淼来求风金泽帮忙，被他狠狠挖苦一番，并赶出了门。他跳楼威胁，风金泽却自始至终没有出现过，最后他落得个失去孩子还变残疾的下场。夕颜，你讨厌于淼淼，我已经惩罚他了，以后我们之间再也不会有阻碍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电话里他的声音深情款款，我却打了个冷战，不愧是同一个作者塑造出来的人物。风金泽这个男配跟男主女主比起来，疯癫程度丝毫不逊色，简直变态。在他看来，我和他分手完全是因为于淼淼的破坏，所有的责任都在于淼淼身上，她自身是没有任何错误的。从小疼到大的女孩，她的青梅竹马，转眼间就能毫不留情的对付，眼见她残疾了，还觉得惩罚轻了，这样的人死不足惜。他冷漠道。我的心里一阵阵冷寒，我从来不知道他是这样一个阴狠残酷的人，这样的人必须远离。我告诉自己，风金泽，我想告诉你一件事。电话里我说不爱你是真的，从来不是什么以退为进或者吃醋赌气。上次落水我有过短暂的窒息，这事你知道，仿佛死过一次再次活过来，我发现自己再也不爱你了。我说的都是真话，所以放弃吧，不要再来找我了。说完不待他反应，我快速挂了电话。这次他应该终于死心了吧。15害怕风金则会继续来找我，我每天一出门必须要4位保镖贴身保护。持续一段时间后，我发现他似乎是放弃了，可能我说的那番话起了作用吧，他终于对我死心了。接下来的日子我过得相当惬意，偶尔跟周小姐聚一聚，喝茶谈心。我们共同投资的项目已经启动，我只负责投资，经营方面都是他在管，后期我只用等着收钱就行了。又有钱有闲，我又跑去非洲大草原玩了一趟，等回来之后，我把出门的保镖人数改为了1人。风金则已经很久没出现在我面前了，他应该是放弃复合了。4个保镖有确实烧钱，没那个必要，只有1个保镖难免会有疏漏。逛了半天街，进入商场的洗手间时，我被人从背后用蒙汗药捂住嘴，迷晕了。醒来时，我发现自己在船上，因为从房间的窗户可以看到外面碧蓝的海面。正疑惑间，有人打开了房门，我抬头看去，风金则迈步进来。夕颜，你太小心了，每天都是保镖不离身，为了抓到你，我可是耐心等了几个月。他居然还面带笑容。你想干什么？我警惕道。风金则把我带到甲板上，这里熟不熟悉？我看了一圈，这不就是之前我落水的那艘船吗？此刻站的位置也是当初我和于淼淼所在的位置，就是在这里。他对我言语挑衅，最后拉着我一起跌落水里。明明他自己也不会游泳，却敢冒这样的险，真是个疯子。这几个人就没一个正常的。心里升起一股不祥的预感，我小心翼翼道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你上次说的话我信。什么话？我有点懵。他继续道，
你落入水中，窒息之后醒来，对我的爱就消失了，同时很多关于我的回忆也都不见了。这些我都相信，因为我感受到了。他的眼神里闪过一丝癫狂，猛地上来拉住我，声音里带着兴奋。所以我想到一个办法，同样的船，同样的海面，你再落一次水，再窒息一次，醒来后肯定就能恢复对我的感情。你的爱遗落在了海底，需要找回来，这是什么狗屁不通的逻辑？我瞪大眼睛，声音里含着恐惧。你疯了，我是疯了。他大声吼叫。以前你会用温柔的眼神看我，无论我做了什么事，你都会原谅我。你把一颗真心捧到我面前，为我付出自己的全部。现在那个全心全意爱我的人不见了，我必须把他找回来。他是这世上唯一一个不计回报对我好的人，我不能失去他。他勒着我的胳膊太用力，我快无法呼吸了。挣扎间，我忽然发现远处有一艘游艇正往这里开来，我立马大声呼救，救命呀！16风金则捂住了我的嘴巴，让我无法出声。他拽着我来到栏杆处，上次你和于淼淼就是从这里跌落下去的吧？夕颜，别怕，我会和你一起下水，我会在最后关头救你的，不会让你真的遇险。我含着眼泪拼命摇头。那艘游艇靠近后，在我们这艘船的后面消失不见，我的眼神更加绝望。而此时风金则嘴角含笑，拽着我朝水下跌落。白夕颜，我爱你。落水的瞬间，他居然这样叫着。我水里挣扎片刻，之前那种窒息的恐惧感还没来得及出现，有人就朝我游来，将我解救。我被带出水面，大口呼吸，神志还算清醒。救我的人是我留下的那名保镖，以及他带来的警察。风金则一上船就被逮捕了。我虽然只留了一个保镖在身边，但并没有掉以轻心。我脖子上戴的项链里安装有一个定位器，无论我到哪里，保镖都能知道。我告诉保镖，如果我被风金则带走，他就去报警，并且最好是在风金则做了伤害我的事之后再出手，这样他的罪名会更重一些。刚才在船上，游艇从旁边开过去，我已经看到了在上面朝我示意的保镖。我心下安定，知道自己肯定能获救。还好保镖将我的话放在了心上，在我被风金则推下水后才冲过来。这下风金则不仅有绑架的罪名，他还杀人未遂，说不定他还能在狱中跟周年旺叙叙旧呢。船掉头驶回岸边，我站在甲板，吹着海风，经历了一场惊心动魄的谋害，我的心情却前所未有的轻松。这个世界再也没有什么天定的男主、女主、男配了，世界不再围绕着他们转，我们都是自由身，为了自己而活，每人都是自己的主角。